来看到在歌坛上有重量级地位的罗大佑、李宗盛跟周华健、张震岳这四个人合组的纵贯线昨晚上开唱了，小巨蛋的门票是几乎都卖光光，歌迷顶着大雨还是来听偶像的演唱会，每一首歌台下歌迷都能够一字不漏的跟着唱。人纷飞爱相随，哪怕有一生去追，我也要怎么追的回忆，与你相偎，我为你痴，风雨我都不后悔。真的是千呼万唤，纵贯线出发了。一开场，四位歌手就接连唱出自己的经典老歌，没有一首台下歌迷不跟着唱。分手吧，我们分手吧，不要再骗我说你还爱着我。你我的梦，彼此的不同，就算是当作你是糊涂外婆。台北不是我的家，我的家乡没有霓虹灯，路灯的街道，路灯的旅程，风雨的脚下的人们。罗大佑、李宗盛、周华健、张震岳，横跨四个时代的歌坛代表，在短短两个小时的演唱会里，点燃了歌迷的心，把四五六年级生带回当年的青春岁月。啊，我终于失去了你，在拥挤的人群中。中艺新闻吕小浩、肖尚也、陈俊小组台北采访报道。